没穿裤子。我现在要搭巴士去牛津，然后去 Oxford， 然后刚好我住的这边他们就有 Oxford Tube 可以搭，就不用要跑去火车站那边，所以刚好直接一台车就到了，还不错。走吧。我们现在在巴士上面，然后大概要开1个小时多一点点，因为现在可能会有点塞车。然后这个 Oxford Tube 蛮方便的，因为你可以上车买票，可以上车再跟司机买票，就是也不一定要在网络上先买好什么的。而且它这个好像20分钟就有一台吧，所以如果你住在那种这个 Oxford Tube 有经过的地方，或者是蛮近的车站，就是也不一定要去搭火车，其实搭这种就是跟台湾的客运一样，也是很方便。这个是 Carfax 卡尔法卡 Carfax Tower。现在这个 Oxford Castle 好像在整修，我进不去了。我刚才走了一个入口进去，但我发现那个好像是工作人员他们修理东西的入口，所以我现在找不到进去的入口，感觉看着指标可是都没有地方可以走进去啊，我也不知道我现在是从这里走进去，前面停满了货车，所以走不进来。Oxford Castle and Prison， 进去看一下。不是进来，它就是一个门。今天好冰哦，手在外面拿手机，觉得超冰的。这里，纪念品店。结果这个 Castle and Prison 要钱，学生要10磅，成人12磅，好难过哦，太贵了，现在没有钱，只能外面看一看。这里是一个市场。现在在他们 Oxford 里的这个市场，这是一个不算市场，但它就叫 market。其实我很想来找厕所，但是都找不到。
这个就是他们的圆顶图书馆。然后这边就是他们的学院。这个外人不能进去参观，背光。这个里面是 University Church， 然后这个建筑是1200年的时候就有了，所以它非常的古老。今天真的太冰了，都好懒得拿手机出来了。这个好像是一个景点，这个桥，来拍张照好了。我现在随便走。洞好像绕太大圈了，我不知道自己走到哪里了，感觉有点偏离轨道，但没关系，反正时间也不赶，但真的好冷哦，太冷了，好吧，建筑物都很漂亮。终于走到这个学院了，莫德林。这里是莫德林学院。然后这边有小河，这个船上面都积水了。要去这个牛津大学植物园，从这边穿过去，好像就可以到那个草坪了。不太要钱。要钱，没得去。好吧，到外面喽。外面看一下，这一条就是 Oxford High Street。现在下午2点，刚才去Coffee Dam 那边休息一下，然后顺便充个电，因为太冷了，手机掉电很快。然后我现在来到这里是 Prince Church。哦，just here, OK。刚刚走错门了，这个门才是游客可以进来的门。很漂亮，还是很漂亮。
大家看到我这样拿手机，都会看我一下，然后这人到底在干嘛？这是 Church， 进去里面要钱。现在在 Oxford 的纪念品，这只熊没穿裤子，就是他们的卖纪念品的地方。大家都去借导览，但是我没有钱。不是没有钱啦，想说现在还没赚钱，先不要花钱。我在外面绕一绕吧。现在有太阳，天空超级蓝，对。超漂亮的，好像假的。这里还是泰晤士河，然后那个是 Foley Bridge。泰晤士河跟 Foley Bridge， 我现在走旁边的小路，应该可以回到刚刚那个 Christchurch 那边。都没有人这条路。过不去。垃圾场，结果这里过不来。I'm sorry, is there a way out? Or oh yeah, oh yes, okay, thank you. 哦，看到了。Thank you. 感谢老伯伯，差点要走原路回去。Is the postcard for this? Yes. Okay. Yes. So even if a postcard or a small letter up to 10 grams worldwide is $1.35. Yeah. Okay. So for example, if you're sending to America, Australia, Canada, if it goes more than 20 grams, then it will be this one. Okay. So if it goes 21 gram or up to 100 grams, it's $2.30. Okay. Okay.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Quantity needed. 心血来潮，写了明信片。现在已经6点多了，差不多要回去了，因为回去还要1个小时。这里是晚上的 Oxford。这些灯都还没点。好，走吧，走去搭车。
在在等公车，要准备回家，已经快7点了，而且大概都8点了。一个人在牛津也可以逛这么晚，傻眼，超白痴的。啊，蛮好逛的这里。对，好的，拜拜。救命！我已经等超过20分钟了，他车还是不来。他明明就写说每20分钟会来一班，然后现在天气是3度，真的是超冻的。觉得就是搭客运跟搭火车各有好处，客运是很方便，一台车就可以直接到，然后火车的话是还要转，就是你还要从住的地方去火车站，但火车有时候也不一定会准时，但至少它误点的时候你会知道它多晚会来。但是客运这种东西就是你也不知道它什么时候要来，觉得好烦哦，怎么还不来？等超久了。旁边有一个人一样跟我在等，讲话都是烟。等20分钟，而且我刚才明明看到他从我前面开过去，啊，来了，又好像不是 shit， 我被骗了。那个人跟我一样也在等车，我妈呀，等超久，真的超久的 shit。对吧？不知道还要等多久。我已经从还没7点开始等，现在已经不知道7点几分了。拜拜。结果刚刚来一台车，我那个跟我一起等的人已经上车了，因为他那一台好像总共有2台车会从伦敦到 Oxford， 然后因为我早上是搭这个 Tube， 然后他刚刚那个是 X90。所以我就不能上，他跟我说应该再等一下就到了，好吧，好可怜哦，现在剩我一个人在这边等，等超久的，快冷死了。May I keep the ticket? Yeah, of course. Yeah. Okay, thank you. 终于上车了，冷天吃泡面啦。